水起来饮乎梦，酒杯中影迷醉的人。啊，你莫甲看，莫甲想遐济，毋着无代志啊。等到即摆，你还替俊很欢喜，毋才对。即摆生意做甲遮尼好，媒体记者拢遮尼重视伊，你都爱顺这个机会去关心俊恒，跟南某接倒回来，毋才对。若是安尼啊，咱这个厝吼嘛袂安尼煞呀呀。一日住遐，一日住遐。爸妈，恁爹讲俊恒的代志，你知影？是啊。啊！透早我有位网络电子报看到这个消息，啊，拄则新姨嘛打电话来，讲透早有几个经报纸的记者打电话来问，啊，有的记者搁直接走去办公室，伊想要闪都闪袂离。啊，这件代志可能要赶紧处理，若无对咱公司的名声会影响真大。那呢？你看应该安怎处理较好？我当然希望俊贤甲丽芳会当赶紧搬转来处理。是啊，头拄啊，我也是甲恁妈咧讲。啊，不过俊贤的想法，我有思考过。今仔日几份报纸拢报道俊贤的消息，这真明显是俊贤甲记者伫咧食饭、啉咖啡的时阵。雕工放出来风声，不可能啊！不是不可能，宽仁，你认为俊贤是雕工要处理歹看？我嘛不敢讲，一定是安尼啦。啊，不过伊即马摕到代理权，啊，媒体加减拢会注意伊的公司。妈，啊，俊贤过去毋是常常怨叹讲，你拢无重视伊的能力。阿姐嘛，伊当然有可能借这个机会替家己出一口气。俊贤啊，无可能遐尼幼稚啦，会下咱兜面子啦。爸，俊贤是安怎甲媒体讲遐个话哦？伊家己才知影啦。咱干来会当照发生的事实，看要安怎保护咱林家的名声，尤其是妈。啊！这条新闻已经被记者写作是骂你甲俊贤、恁母仔囝正面的冲突，骂你的名声真重要。你的意思是，我得要落软，叫俊贤阿母搬回来？我认为俊贤无可能回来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消息已经就报纸，报纸讲俊贤已经当大人。不是过去天下企业迄阿婶仔，所以俊贤无可能阁转来。何报纸阁写讲，伊永远袂投降吧？安尼，我唔了爱点点承认，随在媒体去乌白写。当然不是安尼，咱应该要甲媒体解释清楚，讲俊贤阿爸会离开杨家，是因为地方侵占股权。俊贤感觉家己见笑。才会陪丽芳离开杨家，安尼大家才会同情俊贤，了解妈的苦衷。明白了，安尼代志咱不落去啊，会让外口人看笑话啦。外口人已经在看笑话啊，我即摆是无想要变作笑话的主角。爱姐啊，你若甲丽芳的代志若讲出去啦，记者拢甲你捉掉掉。啊，卡叔。妈，你若无方便出面，我用代表公司开记者会。坤仁啊，你是要让俊贤甲厝的代志愈闹愈大，让俊贤永远拢无得回来啊？爸，安尼做嘛是不得已的。咱是照代志发生的事实，对外界做一个说明，让大家知影，咱杨家的人无问题，是因为出一个地方这款的新妇，才会不甲农家散体。我相信安尼做。妈的名声才保会掉，若无，搁安尼步落去，妈真是会予人讲作是一个无情的妈妈，恶毒的大家。
你敢要让我伫外口留一个臭名？啊，咱去伤害到俊贤甲丽芳啦！你敢去伤害到俊贤，就唔惊俊贤伤害我？宽仁，你马上请记者吃饭，去甲因讲丽芳侵占国权的代志。是，我先去办。阿姐，无论安怎讲，俊贤是你亲手给他抢大汉囡仔的，明仔你伤害伊啊！我已经测试嘛，到目前为止，你俊贤心内，我的身份还阁是伊的亲生妈妈，也毋过伊敢有把我当作是伊的妈妈，我实在足失望的。都是因为伊认定你是伊的妈妈。唔才对你有怨言，同款的，你无认定伊是你的亲生后生嘛？你唔才会安尼伤害伊。你对我讲这种话，敢讲我对俊贤忍耐还阁无够？你莫卖超过我对你忍耐的限度。这一切拢是我唔对，我也免去甲你要求啥。你别安尼伤害俊贤。我袂愿意甲你讲啥。灶卡伫咧倒做啦，我惊伊讲吼，卖做了无好势哦，啊一挂地卡安尼落个走味去，安尼都唔满咧。是讲吼，我也甲恁大爷讲好势啊啦，啊本店的地卡吼，啊我来顾，啊那加盟店的地卡吼，就交互伊，才下骹手人在发路就好啊。啊大爷大嫂的。啊？啊无啦无啦。啊！恁大兄大嫂吼，我讲伫咧无闲做店店的代志啊，伊即马就讲店卡足济咧吼，啊伊顺店面啦，讲想要加少一挂店卡啦，讲啥物爱交济应酬啦，啊都讲比比了有诶无诶，讲无闲通好来过灶卡啦。唉，我伫想吼，家己老诶啊，来甲安尼顾前顾后，啊我咧闲闲无代志做嘛，吼来顺顺咧。阿爸感觉较无聊啦。阿姆哥爸，你才拄出院呢，身体嘛是爱顾啊，袂用伤忝哦。袂啦袂啦袂啦，我是来甲顺顺看看的尔啦。快点吼，即卖已经改掉换代，我若小甲插代志哦，人会无欢喜啦。爸，阿姆哥，你看起来无啥欢喜呢，你有心事哦？无啦无啦，我咧想讲吼，啊，规世人伫灶卡咧无闲，啊，雄雄安尼吼，街头外面啊，灶卡工过吼，讲换别人伫咧做，安尼较袂惯势啦。啊，心肝咧吼，总是感觉讲安尼减一项物件咧，安尼感觉稀微稀微啦。爸，我知影，你就是介意种吼靠家己劳肝趁钱感觉。啊，甘愿吼徛喺店头啊，招呼人客，啊，看人客吼食你卤的猪脚，啊，食到嘴笑目笑，啊，人客欢喜你嘛欢喜，啊，你无想要看人客吼行你一间吼现代化的店头，啊，买下骹手人卤的猪脚，迄一点啊人情味都无啦，啊，你会感觉稀微吼，是因为你失去的，是卖猪脚迄种人情味，你讲对无？阿伯，我即马足想要骂你两句啊，你知？是安怎啦？我讲唔对话是哦。是啦。
我是伫咧想讲哦，你那唔是我的后生，是我的仔婿啊。爸，我做你的仔婿敢唔好？唔是啦，我是咧讲你若做我的后生就足好个，会当了解做老爸的心情啊。哎呀，袂将迄落皮卡底卡店吼，安尼舞东舞西舞迄个什么加盟店哦。爸，加盟店嘛袂歹啊，至少即卖本店嘛是继续咧营业，你嘛是同款，因为店头行到灶卡，啊继续招呼你的人客，顺你的灶卡啊。啊大兄，若是要开什么加盟店，你就让伊去发展嘛，安尼真好啊。哎，无好嘛袂用你啦。啊，再来什么啊？啊！你都看无好滴，啊！这内面足翕咯，啊！恁转去啦，恁先转去啦。哎，等你叫我转。爸，啊！你心脏无好，你也莫在那灶卡做工课啦。是啊，爸，你嘛先等休困啊。啊，哎，三宝啊，我是林辉的老爸，你是林辉的阿公，咱两个吼是林辉的世间上相亲的亲人，要不过咱两个身体拢有问题滴。为了林辉的幸福啊，所以咱两个丈人仔婿吼，都爱好好顾这个身体，安尼好林辉也都话讲啊。嗯，爸，我知影啦。啊，虽然吼爸的心无好，啊我的肝无好，也毋过吼咱的心肝拢足好诶。迄天公伯一定保庇咱身体健康，食百里吼。明仔三宝啊，哇，真正安尼听你咧人吹话吼，明仔就袂怪气哦。我即马听你安尼伫咧人嘴咧哦，我也感觉足安慰的咧。唉，世间事啦吼，我也足歹讲的。爸，你莫想遮尼多啦，咱即马欢喜快乐就好啊啦吼。好啦，来，无咱来等，咱来等。行。爸，这里啊。来啊，来这子。好。爸，啊，你稍坐一下吼，我泡茶给你。好啊，好啊。哎，老师。来吧，林辉啊，您回来啊。嗯，我跟三宝去看爸。嗯。大兄，爸的身体还需要调养。你哪会让伊去灶卡做工课？林辉啊，我嘛足歹爸哦，去灶卡做工课呢。伊还毋过脚哦，是生在伊的身上，啊，阮的嘴也捏袂着伊的脚。搁再讲啊，爸是阮的时大呢，伊也毋是阮的时小啊。啊，伊若是阮的时小吼，阮着用亲像伊咧禁止你甲三宝见面同款啊，啊，伊甲你关起，啊，若无着甲你缀前缀后啦。安尼爸哦，就袂偷走去灶卡做工课啊！你讲是毋？大嫂，你即摆讲话讲甲明明甲甲插来插去，你敢真正尊重爸就是你的时代啦？我甲我小哥讲一下。嗯。小哥啊，你讲安尼哦，出门要冤枉我的哦。我拄则甲你讲啊足清楚的，我嘛足无希望爸去灶卡做工课。爸。我看哦，你也甲林辉解释得清楚啦。讲吼，要去灶卡做工课，迄是因为你家己食饱受用，无做会艰苦，毋是我叫你去的呢。啊，你也讲我清楚哦。若无我这个小姑哦，是误会讲我甲你苦度达官啦。大兄，大嫂即摆讲话这尔无大无细，你不要再骂两句啊。小姑啊，啊你遐久久哦，才倒来后头厝行一个算一个。啊！你就要使人，你大兄搞冤家啊？唔，上敖使人的人是你呀，佮佮别人。好啦，林辉啊，你久久啊转来找一届，唔知事是生做安怎？爸，林辉哦，真关心你的身体啦。我甲慧君哦，嘛希望你好好休困，调养身体。我讲迄灶卡哦，你就莫佮去啊啦。杰明啊！啊！你甲慧君哦，啊都定定去巡什么加盟店啦？啊，灶卡落地卡的工课啊，那放互下骹手人安尼在做。我若无去灶卡，甲你订互调吼，落出来地卡敢会效果的是？就是因为你爱订调啦，我地卡唔知多少班啦。我请遐个工人吼，一骹顶一工本来用落五届哦，啊，就是因为你去订啦，一工迄一骹顶变成落四届啦。我要怎落会付袂？
原来这正是你不爱让爸去照卡的原因。佮讲我有好爸，关心爸的身体。你袂用安尼哦，就讲阮无有好爸呢。爸若卖去照卡哦，阮能顾伊的身体，啊，佮能顾阮的生产量，安尼合作一减二个，大家拢欢喜啊。唉，这都唔是我爱管啦，我正经是看袂过啊，我有影加薄啦。我才在想讲哦，甲你斗顺这个鼎灶呢，见面啦。当初是我会答应讲平大海地家，互恁家门店做这个店铺，那是因为讲恁翁阿婆跪伫咱祖先的面头前在讲，你要发挥咱平家地家的精神呢，啊？恁又在讲无要让我平大海三年安尼在闹鬼，啊，等你看。啊！你这么做到安尼吼，我要哪会放心？爸，你敢知啊？即马咱的店头生意非常好呢，迄表示讲吼，咱底卡拢无问题啦。你就卖这样固执，啊，事事行行吼，拢要照你的规矩来。安尼吼，我真歹做工课啦。大兄，爸会做到这么辛苦，迄拢是为着要替你顾底卡的品质。你无感谢爸，等到我甲嫌，你是真过分呢。林辉啊，你唔通安尼哦，唔知影头唔知影尾，就乌白咧按罪名哦。爸会袂入去灶卡做工课，迄是因为伊坚持要阁做本店的头路嘛。啊，我嘛是想讲好啊，无要紧啊，互爸去嘛，非得伊因为无代志啊。啊，我咧惊讲伊去得迄老人痴呆症啊。啊，而且哦，爸爱顾的灶卡是顾本店的灶卡。啊，唔是替阮家门店咧巡店走啊！哇，你讲到咧全认真了了。大嫂啊，你嘛较差不多诶。恁今日会当开家门店，迄就是爸伫本店一点一滴做出来诶呢。即摆互你讲到，袂输爸足可怜诶，爱看你诶面色，才会当开本店，伫遐做工课啊。无好啊，我本店哦乖乖起来啦。卖哦，爸哦，伫遐咧变什么囡仔头咯？安尼爸哦，较袂去甲你生囡仔话啦。你好歹乖起来，心还歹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林辉啊，林辉啊，你要转来看爸，我真欢迎你转来。啊，不过我希望你转来，莫惹是生非啦。你即马安尼讲，是无欢迎我转来就对啊。我讲这话哦，已经真婉转了啦。我希望你莫惹我生气。好，我对你讲歹听话哦，大兄。当初我甲林辉交往的时阵，你出去找林辉，你也看到我，你又甲我骂，甲我拍。不过我一点仔都无怨叹你，因为我知你疼惜你的小妹。妈住院的时阵，你袂看妈，我知你少友好时代，佮甲我鼓励，所以我心目中你是一个真好、佮有责任感的大兄。不过拄只，我感觉吼，亲像无实在你啊。敢若亲像生分人同款，你莫叫是讲哦，爸接受你这个普龙公的囝婿，我你人情嚣摆，讲讲话咧一句来一句去，你也唔想看卖哦？那唔是阮阿母哦，在爸的面头前安尼疏言劣变，劝爸落软，爸哪有可能接受你这个老阿做伊囝婿啊？要哪安尼讲起来？我会当接受三宝，唔知感谢你呢哈！我嘛爱感谢你，予我安尼气甲送家伙病房，予你气甲剩淡薄仔贵时啊！我会当安尼牵三宝来手，接受这个囝婿。哇！我有这个囝婿，我爱感谢的人，唔着你这个好媳妇呢！爸，莫生气啦。建明啊，我看哦，咱生理好，有人咧目空吃啦。啊，若无。恁家迄桶泼出去的水，啊，哪会搁提一脚破水桶，啊，搁搬倒来安尼叮叮当当啊？啊，你是咧讲啥啦？林辉是我的查某囝呢，不是泼出去的水哦。对啦对啦，爸，我煞袂记得吼。啊，咱家也无媒人来落店，啊，无看到新娘车，啊，近江哦无办桌车人客，啊，若讲林辉是嫁出去查某囝嘛，唔是。啊，讲泼出去的水，安尼嘛唔是，我嘛搞不清楚，咱家到底是林辉的厝，还是伊的后头厝啊？啊，凊彩啦，你讲好就好啦，
非你一起想哦，我拢无意见。你给我进去！爸，你的身体来看一下恁公公，咱别插边，咱别插边啊！哈。建明啊，搁有人哦，讲我恁公公爸啦，我看哦，我是赶紧来走，无等下有代志了了。爸，我建明搁有应酬，我先来走啊。丁辉啊，迄拖仔内面吼有爸药啊，莫袂记给爸吃哦。我阁有代志啦，爸，我先出来吼，莫袂记呢。大兄哪会变到安尼啊？之前阿姨甲我讲，大兄大嫂对你真不好，我阁唔相信。想袂到，拄只我看到伊对你安尼，我真正就艰苦。哎，唔是啦，唔是啦，我连恁大兄哦，店面较无闲啦，伊都较无耐心听我伫讲话咧。哎呀，我鸡婆啊，啊，甲走伊管这个灶卡的代志咧。啊，我正经哦，我不应该管伊灶卡代志才对啦。哎，对啦对啦，爸。迄大兄一定是看我甲林辉这么友好吧吼，啊，甲大嫂你吃醋，唔才讲一挂小口说话啦。啊，其实吼，因就是惊讲吼，迄后生媳妇友好吧，友好事吼，迄早囝甲惊死啦，对不？啊，对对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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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也是三宝讲的啊，对啦。嘿，爸。啊。嘿，大兄哦，出门进前佫交代林辉哦，爱叫你吃药啊，哦，真正友好吧呢。哦。爸，我替你提药啊，吼。三宝有咱公司吼，你们生意安怎？袂歹啊，真稳定嘞。哦，那讲哦，公司周转啊，有啥物问题，通点点都来讲啊，知哦。我知呀。嘿，三宝啊。嗯。还是车有啊无啦？哎，我把你看到啊。好啦，我来提啦，我来提。哎，我来提，我来提，我来提。哎呀。来，我给你挑啊！爸，干爹，这里啊。大兄跟大嫂，伊对爸讲话，怎尔歹声嗽？那以后，爸甲妈是要安怎过日子？爸阿妈因若真正过袂落，咱就甲因接过大，咱嘛会当好好啊友好因啦。爸这么爱民主，伊哪有可能不爱甲咱做伙住？伊拄只佫偷偷问我讲，咱敢有啥物需要伊斗脚手的所在？伊讲话口气，就亲像已经伫咧厝内边，讲啥就是啥，无人敢反对。他拢无想看卖啊，即马伫咧厝诶，根本就毋是伊咧华家做主啊！伊搁遮尔关心咱，我拄则听到伊讲遮话，我心内真正就艰苦。林慧，若是安尼吼，咱搁爱认真拍拼，互爸放心吗？万一有一天，因说咱红台伊诶时阵，咱才有法度吼，好好友好伊。爸真正对你讲这么多歹听话，你敢真正都袂怨叹伊？我足怨叹的，我足怨叹讲，谁那无法度生来做伊后生？我感觉天公伯足疼惜我哦，唔呐，我都带伊走起啊，佮我都做伊囝婿，我感觉足满足啊啦。三宝，林辉，你莫佮伤心啊啦，
我相信吼，咱的事业一定就有发展的。就算讲爸吼，感觉伊放弃伊的迄个后生甲媳妇，也毋过，搁有咱这对查某囝甲囝婿通好友好伊啊。欢迎光临。叫你丢去找我，是有啥代志？你家己看，你不是讲我后生过到真好，恁真个疼惜，真个照顾。哎呀，你先冷静些。你也知啊，这个报纸写拢是八卦，代志根本不亲像内底写的咁款嘛。无是安怎？刚刚腰骨点样噶？伫咧听哪去呀？阿妈，先冷静些啦，听我偷偷甲你解释，哈。听你这种口气，报纸写的绝对是真的。杨凯文，我把咱的后生交予你，结果你是安怎对待伊？这遐尔无公平，是安怎你拢唔讲话？阿妈，今日是准许你离开啊。伊家己爱负上大责任，伊是先犯错，恁这才安尼处罚伊嘛。你到即摆还搁咧替伊讲话啊？我唔是替伊讲话啊，我是以事论事。我安尼直接甲你挂保证，这三十年来恁姐姐有影是真用心咧栽培。不过阵下不想教，一定讲我咧化解伊妈妈，所以才会发生这款的代志。就算要教死囡仔，咁一定都爱来挂出用家心。代志拢闹到一步纸，我看这哦，伊是存心要甲代志闹大，准备无法度转去。我上切心的，就是你竟然目睭金金，看家己后生有这糟蹋。你哪会唔知头唔知尾的，一直不落我？我可能唔是一个真完美的爸爸，也唔过我绝对唔是一个无负责任的爸爸。我知影。你这样对我爸真辛苦，杨哥，我到这嘛不轻松啊！我要照顾心怡，照顾尊严，也顾虑到爱车的心情。上主要的，我都是要维持这个家庭圆满。我你敢知啊？这三十年来，我的日子是安怎过，你知无？敢讲这拢是我唔对是？是我唔对。我对不起你，所以我为我所犯的错误付出的代价，我一点也怨言拢无。我敢若希望，这个秘密永远拢是秘密，无人破坏这卖平静啊！所以你为着要维持你家己的平静，你都要牺牲尊严。爱华，这你放心啦，尊严啊是暂时离开的，也是信仰的，早晚一天，伊一定会倒转来。就不爱输呀！我是希望，你能明白到这点级别吗？都只有三十年前同款，得让离开，安尼好无？不要哩，这阶段我一定要记住你这边。爱华，现在你还真固执。当初你愿意离开，唔都是为了尊贤？希望让尊贤有一个真单纯的生活环境。敢讲你人生破坏这卖一切？凯文，你讲的这我拢了解。啊，不过我真正就思念尊贤的。
我要求并无多，和我该见一面就好啊。阵下即马人在倒位？你唔甲我讲，我家己来找伊。想怎你一定要甲阵下见面？这到底是为什么？因为是我后生。准先生做下官，我把你那在饭店拄着，我都害啊！娘，娘娘，进来看，进来看。你看，我来跟你讲，这招绝对有效啦。这报纸刊刊尔大片，唔啦免开钱，而且效果嘛真好。骂人看到，一定做无欢喜的。挂掉就挂掉嘛，店面写本来就是事实啦。对了，我甲你讲，今日早起啊，有几啊个以前客户打电话，因拢是看到报纸才甲我联络的，所以我想要趁这个机会啊，跟咱公司新的产品讲互伊知。这个代志若进行顺利啊，我相信这个月业绩绝对会冲起来。好啦，希望当像咱想的遐尼顺利，那个加麻烦就好。喂，哎，我是你好，你好。迄无影的代志啦，我来做迄款代志。啊！你这消息到底听谁讲的？电话内底嘛讲袂清楚，无你这么方便无？咱来啉一下咖啡啊！哎，好好，我差不多十分钟就到啊。嗯，好，再见。是谁打来？是记者。伊讲有高人放消息给伊，咱来去用赶出来，是因为我侵占公司的股权。是谁讲的？这卖谁讲拢无重要，你想看卖？骂人不顶头，谁敢好胆敢把油价见晓得提出去讲？妈哪会拢做这款代志？敢讲伊提起心肝来，真正无我这好事啊！上，你先别激动，我这卖先来按一下记者，把消息压落来。无这个消息，若去有看出来，对咱新公司伤害就大。出去迄个，敢是俊仁的太太？这么久，拄才出去，迄小姐伊敢是住伫遮？多谢你。你过来创啥？我毋是甲你讲过，除非你答应我的要求，啊，若无我袂改变性命。是来看啊，你这住了有好势无？敢有需要甲你谈啥个？我真好啦，我一直拢是一个人。我的问题我家己会解决，你唔免烦恼。
出恁的代志，还是要考虑一下，唔通咱就去找哀家。你放心，我会尊重。头头啊，你找迄个委托有啥代志啊？啊，无代志啦，我听嘛，我要即摆休困啊。除非你要安排我甲俊恒见面，啊，若无，我希望你莫再来找我。你敢知啊？你妈妈看到报纸这条新闻是我手起的，你敢真正想要不甲你母仔避免你才干官？下得应下出来，我无法度啊。而且嘛甲记者放消息，讲地方真侪唔对的代志啊。那不是你先放消息，你妈咪袂安尼做。俊仁，即马甲等干嘛回事哩？唔通让外口的人看咱的笑话。我无做唔对啊。不管是啥唔对，做人的后生都应该等于干嘛回事？干！我袂。既然妈无把我当作家己后生，我无需要等于家己落卵，我家己出来拼事也安尼哦。我靠尊严啦！我阁问你最后一届，袂等于无？我讲袂就是袂，爸，我即摆就甲你讲，以后我做的决定有绝对无可能改变。你就当作无我这个后生啦！你看，讲到尾啊，结果就是安尼。我若无顺你的意，你就拍我骂我。我即摆不是囡仔，我已经大汉，请你尊重我。我无什么转去过过一款生活啦。俊仁。我甲你妈妈，敢真正互你这么挽回？我袂挽回，不过在迄个，我得袂着爱咱尊重，除了离开，我敢有其他的选择？尤其是妈，伊给我带你已经是真艰苦，你知影无？你嘛袂用，你一直躲在家，安尼嘛唔是办法。无你啦，你先等下，等你找到适合的厝，我搬出来，安尼好无？我感觉我住伫遮真好，若需要厝，我会去找。你唔免替我烦恼，唔免替我烦恼。做娘娘，你都袂用你躲在家啦，爸。你是安怎一直爱我离开啦？我知影，你伫阿中啊真为难。啊，不过我真正甲你无同款，我的修养无你遮尔好，我无法度一直忍耐。我拜托你，莫阁为难我好无？无论哪能讲。你是永嘉子孙，你应该好好想清楚。先生哦，先敬你一杯。哈哈，多谢多谢。郭先生，你哦是旅行社大头家呢。啊，伫台湾来讲哦，不管是南北二路，还是花莲台东，拢有你的团在走啦。啊，游览车行啊，欧米亚的店，甚至是加油站哦，若无你的牵绳，大家巴肚拢会下起来。无啦，是恁正人哦听我啦。你是来足客气的呢，要唔讲哦，若讲到猪脚店，
就爱讲皮大海猪脚啦。阮的加盟店哦，即马已经有几啊十间啊哦，会用讲是每一个县市拢有啦。绝对哦，会用让你的旅行社的旅行团哦，爱食了欢喜，买啊更加欢喜啦。对啦，皮大海的猪脚确实是真出名的。也毋过我旅行社所安排的线路，无一定会为恁遐去的，所以这哦，爱甲游览车公司参详看卖。啊，稍等下哦，游览车头家会来甲咱谈一下啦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我相信哦，有过程是你的开心哦，甲指教，车行一定会配合阮的啦。大家互相收听啦。啊，是讲平先生，啊，你对这回咱合作的内容，唔知有啥物意见无？哦。阮先生哦，伊是负责中央厨房的部分呐，啊，这行李的细节吼，伊无意见呐。啊，恁阿公婆实在配合了袂歹。多谢你的鹅肉。王总，来宾请。坐下。王董，请，拍摄，王太太，我等来啦。哎，平姐，我跟你介绍，啊，这两位就是海岸游览车公司的王董的王三宝，啊，这王太太啊，三宝啊，这两位是哦，我知影，这两位是哦，平大海底海头家甲头家娘对无？你捌平姐谁啊？开玩笑，这平大海底海哦是对吼北海道侵到巴士海峡，佮对南洋吼侵到太平洋去。我也无识西哪无吼，我来写大汉。大哥，你讲对无？啊？平先生，王董的人哦，较爱滚生笑啦，你莫见怪。袂啦，王董的，拄则吼，阮有讲到郭先生的旅行团要甲阮加盟店合作的代志。啊，郭先生的意思是讲吼，希望恁车行会用配合一下。配合一下。哦，你意思是讲哦，叫阮吼甲带游览车人客去买平大海猪脚，对无？是啦。这么简单的代志，哪有啥问题啦？是无？对无？当然嘛无问题啊。也毋过，游览车干那会用开去平大海猪脚的分店，袂用开加盟店。归去来饮